朋友们，现在我在长安原厂房车的这个展位上啊，重点要跟大家分享一下长安的新能源增程底盘它的一个用电逻辑啊。其实对于房车厂家来说啊，你看升顶的、不升顶的啊，各种各样的造型很灵活、很多变啊。重点我们要放在底盘上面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作为原厂房车，它的一个底盘用电逻辑的优势在哪里啊？首先，这是一个增程式的底盘啊，它是一个电四驱驱动，动力肯定是有保障的啊。另外呢，它底盘自带31.18度电的锂电池，外加70升的油箱啊，综合油换电最大的电储量能够达到227度。咱们暂且不说它的续航能够到多少，就这200多度电，如果你真的给房车用，停在那儿10天半个月，你不用去充电，这个完全让你洗衣机啊、电磁炉啊、空调随便用，没问题的。而且还有一套这个发电逻辑啊，也是很到位。它搭载的是一个长安蓝鲸 2.0T 的一个汽油的增程系统，最大的发电功率啊可以达到140千瓦，发电效率还是很高的。而且它可以做到一个3.3千瓦的外放电，并且现在长安原厂一体化的正向开发还做到了一个技术，就是可以让它做到一个 off 档的外放电，也就是说你的底盘在不点火啊、不启动的情况下，也可以给整个的大后方进行外放电。当它的电量低到一定程度的话，它会自动启动它的增程器来给它的底盘补电。那这样的一套放电逻辑做到房车上面啊，作为一个户外露营的工具啊，就可以让我们真正的做到用电无忧放心。我觉得这才是未来房车应该发展的一个方向。各位，您觉得呢？